我是史豆瑞小姐，请大家记得按赞、打开小铃铛哦。这是小 M， 她正在为自己的摄影工作室筹办摄影展览。为了让这次的摄影展览顺利进行，小 M 召集公司同事一起开会，商讨如何开始这次的活动筹备。会议一开始，小 M 就告诉工作室同仁，现在我们要为摄影展进行工作分解结构的分解。公司的新进同仁小批发问，那该从何下手呢？小 M 回答，工作分解结构的最上面通常是专案的产品或结果，分解后的第一层是专案的生命周期。例如，我们的摄影展览专案的生命周期就包含场地可行性评估、相片挑选、场地布置及行销推广等。小 P 又问，那再往下分解呢？小 N 解释，包含第二层以下的产出物都是从第一层展开的。当展开的工作无法在80小时以内完成的话，就需要继续往下展开，直到将工作统统展开。能在80小时完成的工作包，才算是完成 WBS 的分解了。小 N 接着说 ，WBS 主要是让做专案的人了解专案所有的产出，看到具体成果，除了能看到专案全貌，也可以对整体专案范围做掌控。WBS 内涵盖了专案所有要做的事情，若有该做的事情却没有在 WBS 里，就需要透过变更程序来增加工作包。听完小 M 对 WBS 的详细解说后，大家对 WBS 有了深刻的了解。小 M 也带领着团队成员们开始着手展开这次的摄影展览筹备，工作室上上下下都充满了干劲。